日本川崎超长波椅，20多年前流行过的健康椅，被老鼠咬断了多条电线。日本人做的产品做工真的棒，之前有修过好几台台湾仿制的，虽然也都蛮耐用的，但拆开内部质感及用料就差很多。可能是日本是放在合适，所以做的高度比较低，台湾仿制的比较高。据我了解，超长波椅是日本某位博士发明的，原理是地球磁场相同的超长波，有别于按摩椅的经穴按压揉垂式，而是非接触式磁波与人体共振，但因为不能明说有疗效，所以只能以体验推广展示方式，或是以直销方式销售。一台的价位大约在12到18万元之间，甚至有做成床及原木太空舱型，整床价格高达25到100万呢。现在比较流行的是高压电位椅，也是日本人发明的，原理与超长波不同，是在身上通高压负电位，达到对身体正负平衡状态。将水通电分解就是电解水，将负电子打到空气中就是负离子机，或是将高压负电位做成椅子或床，都是依照同样原理做成的产品。日本很多学者在研究预防医学，所以将研究结果产品化。像按摩椅也是日本人于60多年前发明的，也是这类商品最成功最普及的产品。我也因为接触按摩椅近30年，设计开发制造销售维修保养多年的经验，较了解这类产品的故事。每次修好比较少见的产品都会比较有成就感，有时客户也会分享一些小故事，将师傅的日常。谢谢收看。